像他们本院的这些大夫呢，其实在经过头几天的这个抢救的冲击之后，其实都已经精疲力尽了。所以我们可能这几天呢是要接替他们，把这些病人继续管理好，然后让他们有个时间去缓冲一下。我们希望就我们的努力，让病人得到一个好的结果，好的恢复。只要病人能得到好的恢复，我们都感觉是值得的。